那天我不知道打了多久电话，而他一直看着，在窗外。第一次见到你，就想认识你。糟糕的天气里遇见了你，是暴雪里唯一的慰藉。那天在 Redfish 想和你多说几句。介绍一下，这是我哥们，一个人。我和我姐，小果。干？完全没经验，不会和女孩说话，只能请你喝酒。请你的。你认识啊？就刚才你在那边打电话的时候他们进来，就在隔壁。杨哥叫这方便，一会儿你们订了酒店之后呢，就跟他走，他送你们回去。不用麻烦你们了，我们自己可以的，谢谢。不麻烦，正好顺路。哥，我们喝一个吧。行，一块儿吧。这酒没问题吧？怕我是坏人？我的身份证、学校4卡，还有护照，是不是一样？是，谢谢啊，谢谢。这附近不算热闹，晚上尽量少出门。谢谢你，真的是太感谢了。多谢你帮忙，我们才能顺利到酒店。你好，我是英果。如果你有空的话，我和弟弟请你吃顿饭，表示感谢。你看可以吗？你现在在哪？我们可以过去。我人在火车站，要回学校。我们也去一趟。希望我能有机会回报你，但在回报之前，希望你收下车钱和酒钱。我刚刚给他转，他没收。我和我姐到你学校附近了，晚上约个饭吧，哥哥。怎么了？他会赫尔了。啊？他不是刚回学校吗？怎么又回去了？姐，林哥说害我们白跑一趟，挺不好意思的，这顿他请。帮我去招待2个小朋友，我临时有事，顾不上。你帮我把他们照顾好，我帮你去一次，这是交换条件。他们不吃饭就算了，明天你带那个男孩逛一下学校，好好介绍一下，他对我们学校还挺感兴趣。今天早上林哥同学给我打电话，说非要带我去他们学校逛一圈。谢谢你特地找人带我弟去参观学校。好说。咖啡什么意思？姐，就这。林哥定了。林逸阳啊？他让我别提前告诉你。看一下想吃什么。要不你给我们推荐吧，我们也没来过，不太熟。Excuse me? Can we have 2 jalapenos, Yes, sir. 2 tiramisus, and a americano? 试试。你朋友想要什么？你要是着急的话，你先走吧。那我们下次再约。接着说那个球坊，他们每周6都有校聚会，通常过来的人都是打过职业赛的。始终认为这才是和林逸阳真正相识的开端。Show me what you got. 他看丹这个人，他是球场里实力最强的人，他是区域冠军，在这球坊就没输过。嗨。Do you know each other? Yeah, we just knew each other. She's your friend. 朋友的话，我倒是希望是。当然，我们一直是朋友。怎么跑这么远过来？听说今晚在这儿会有很多参赛选手过来，就想着来看看。和朋友一块过来的吗？对。我临时有事要先走，我给你叫车回去。啊，不用，我可以自己叫车。我送你回去。很漂亮，至少要15分钟才能到地铁站。跟着我，约不了。
我们还没有正式认识过。你想怎么认识？我叫英果，我跟我弟是一届的，我们都是大4。我之前来旅行过，而且刚好报名了9球公开赛，所以就提前2个月陪他过来。你看过我的全部有效证件，还有什么其他想知道的吗？只知道你27岁，比我大6岁，对吧？我本科是在国内读的，在这边学的是传播 ，part time 3年，今年是最后1年，基本都在核心，偶尔过来喝。还有什么其他的你想知道？没有想听。好尬呀，像相亲的自我介绍。有信号吗？对，去拉面馆订个4人位，马上到。现在？饿不？不饿，叫我去吃拉面，去吗？现在吗？对。好。这里的阶梯有很多都被雪盖住了，一不留神就会踩。到了，又见面了。啊，是啊。他是来打9球公开赛的。我也是名单上的一员啊！来，这么有缘，握一个。先点吧，点完再聊。我这个就行。那你如果要比赛的话，至少要待3个月吧？我朋友倒是建议我在大学附近找一个短租房。我那个房子租给你啊。你在这儿有房子？我那是3室1厅，有2室的房客下周搬走，正好空出来。我的意思是说，我得每天练球嘛，我不知道这附近有没有球房。有球房。你先回去想想，我呢也问问房东。行。谢谢。谢谢你送我回来。是不是把你耳朵弄伤了？没有，只是碰到了一下。我以为很严重。昨晚你们在这里，你都没有怎么跟他说话。其实我们刚认识，还不了解。长得好看是祸事，我们小果终究是把持不住了。昨天晚上就是吃了碗面，还是3个人一起吃，还不好意思了。但女孩子，你不说她不会知道的，不会知道你的心思。这次房东肯这么快把房子租给你了？我们今天搬到公寓了，无畏说你帮着和房东说了不少好话，谢谢。好说。这个公寓啊，最早也是林阳推荐给我的，就是因为这附近有球房，方便训练。Ah, new friend. Hi. This is Lin's friend. He asked me to bring her here. This table is reserved for Lin only. Normally, no one else is allowed to play here. 好像一下子走入了他的世界，每个人都和他有点交集。好球！你不是在上课吗？下了课过来的，听说你在训练，顺路来看一看。很意外吗？无畏说你1、2个月才回来一次，这段时间比较闲。你要是有空的话，陪我开一局。不怕被我打哭吗？我水平还挺好的。这局要是给我，绝对一杆拿下。你要是没拿下，就是放水。不早了，回去吧。刚好我也饿。怎么不说话了？我这个人挺容易冷场的，不是不想和你聊。你是不是想追谁啊？你人这么好，
喜欢谁的话，一定会有回报的。我今天怎么一直盯着人家看？这2天有人跟我说，我跟他在一块儿，除了吃饭就是吃饭。感觉我们每次见面都是在吃饭。至今为止都觉得，能吃饱，能变着花样吃饱，就已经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事了。是我想喝，顺便给你带了一杯。She's not my girlfriend. 那也，下周我就不回来了。路上注意安全。忘了问年份。你出生那年，我是说9。堆了一堆事儿没做，肯定回不来了。下次你回来，我请你。不要说你请，有来有往才是朋友嘛。OK。不是说这周不回来吗？洗个澡。在干什么？吃冰激凌。洗衣房见。好，正好我也有衣服要去洗。问你个问题。你问。什么问题？搞这么深。你有男朋友吗？看得出来，我想追你吗？是不是信号不好？啊？这里信号不太好，我出去吹下风。上周你走，说好了请你吃饭的，有空吗？没空也没有关系，我就是随便问的。那个你继续，下周也行，都行，没事。不就是顿饭吗？我慌什么？明天10点出发 ，OK 吗？你当初为什么退役啊？才知道原来你成绩那么好，不继续多可惜啊！当时就是突然想读书了。我去车站坐那边的车。注意安全。前面。你不是赶火车去？就担心你会做错。下一站你就赶紧下去，别耽误你赶火车了。你到了，我告诉我。昨晚你的消息我看到了，我没有男朋友。知道。我进去吗？孟小冬，你幼不幼稚啊？附近有个球房，走2看，让我试试你有没有这个资格，在众多追求者里插个队。不会太久。差不多了吧？我大老远回来可不是为了陪你打球的。送我出去。你们2个跟着结婚去的？哎，哥，你误会了，我们还没到那种程度呢，我们也还不是那种关系。记得回酒店报到，正式归队。走了。你这个男朋友挑的不错。你今天回来的比上周早啊？想早点见你。你打火机挺漂亮的。
借我看看呗。能抱吗？不能。你还往我身上靠？堵门口了，这太窄了，这怎么弄的？火车上滑的。我帮吧。你那个咖啡豆是我给你的吗？去睡吧。一会儿你收拾完，我送你过去。你不是要回学校吗？先送你。我要去找一趟教练。你要是不着急的话，想不想去啊？你想让我去，我就去。陈教练你好，林毅啊，真棒。你不是要赶火车吗？万一有人，就5分钟，没你抢。老样子，周末回来。我又不是这周就走，要到4月初。等我回来。我去送你，现在就出门了，我们火车站见，等我。我对你是认真的，非常认真。相信我，除了睡觉和你，我根本没有时间想。我争取早点回来。好。还是老样子，明天回吗？这周学校很忙，超出预期。下周早2天过去。我就是想给你个惊喜。我过来呢，就是想来看看你。我嗓子难受。你是不是生病了？发烧了吗？你今天都没说，前2天也没说。怕让你看见了，影响心情，影响你训练。这么小的地方，这样肩并肩，腿挨着腿，坐在床边微信聊天，真是全天下独一份儿吧。等一下，我还是先订个酒店吧。我们什么也不做，我只是想和你待着。晚安。晚安。明天我送你回去。我不是说好了一起过周末吗？我都可以，但是你不一样，你在这里尽表现会影响比赛的。明天我送你回赫尔，然后我再回来。你会来看我比赛吗？到时候看，我一定跟得上。没想到他能跨越自己的自尊心回来看比赛，享受其中。英国，这是你未来几十年的职业。
今年我赢了，我想把这场比赛送给你，但是从今天起，我的荣光都分给你。我有多少掌声，你就有多少。胜者为王，今天我是王，你就是 queen。你订房间了？对，要看你打决赛的话，只能住这边。我到了。都在门口呢。你哥跟江阳订了一间房，找我过去聊聊。林阳在里面吗？为什么喝那么多呀？算是伤心酒，见到了好多过去的人，想起了很多过去的事。怎么了？怎么了？我在呢，我在呢。你现在心里有我了吗？这到底是怎么了呀？出门的时候还高高兴兴的。林一阳到底为什么不打比赛了？他跟裁判起了冲突。但是我再说一遍，我刚才没有犯规。被判罚禁赛6个月。我老知道他道歉，他不肯，一气之下就把他赶走了。其实我们大家都明白，从他离开东星城的那一晚起，就已经放弃了。醒了。今天周几？周日中午。比赛结束了。亚军。下次你回来。休息一下，一会儿带你去看日出。我们去一个海岛。你跟别人也这么说话吗？你把我当什么人了，姑娘？跟谁都能打一场吗？如果我们从这儿开下山，是不是能一路从冬天开到夏天了？晚上我们去看星空，能给你的不多。谢谢你把自己完全交给我，交给一个未来还不稳定、没有家的男人。马上就要走，所以快抱抱我吧，能多抱1分钟是1分钟。不回去，我来迁就你。差不多得走了。再等1分钟。后悔吗？找了个一开始就异国恋的。应该回国了，姐。你要想我。好了，快去吧。你既然都打算回国了，干嘛还要多待1年？因为我要打比赛领奖金，我想开一间新式的台球房。你是说你想要复出？我可能还是想打球。我特别高兴你能够回来继续打，不管以后发生什么，你都还有我呀。林阳，我就是你人生的退路，往前走吧，你身后有人。
这一出山都杀疯了。我看他这排名是一直在飙升，扫奖金的能力够吓人的呀。这英镑跟美金加起来得累积了100多万了吧？要回来总不能身无分文的嘛。毕竟他也是东兴城的小六叔嘛。欢迎回国，欢迎回家。他应该是想回国开球房的。你嫂子在那一桌呢。吴老师，看见您在这儿，想着按照辈分，该来打一声招呼。今天都是家里事，不用专门过来打招呼。你在这儿找我？明知故。找我干什么？有人，不是林阳。你是想我了，还是过来安慰我？因为我妈妈的话对我有意见。不是。英果是我老婆，听懂了吗？不用。受不了和你吵架。我过来看你我就走。本来是想昨天晚上就去找你的，可是怕说错话让你不开心。有指针啊，扶住了就。说等以后找到方向了，再把指针补上去。该起床了。不要，再抱着我。岳阳，你老师今天来。其实他的经历呢也挺有意思的。他在国外很多年，然后我们都觉得他不会再回来，但是没想到的是，他还是站在了中国公开赛的赛场上。据说在这次公开赛之后，他也是准备长期留在国内。夏亮，长这么高了，夏亮，多少年没看见你了。老师，我收拾一下，我送你回家。一个呢是冠军，一个是新人王，即将奔赴夺冠的战场，你俩真是天生一对啊！你是最棒的，真的和做梦一样，哭傻了。你怎么来了？我送你去比赛，顺便去一趟球房，然后拍件手。今天的比赛也是给你的，小葵。走吧，回家，没变，谁的房间就是谁的房间，一切都还是老样子。坐了10几个小时的飞机，臭死了。无所谓。别看了。但我们在一起2年零4个月，真正见面的天数并不多，还是见得太少了。我让他看见的，一直都是最好的自己。那个会烦躁失忆、颓废不自信、有坏情绪的我，他几乎没有见过。有事要会合心一点，看不了你比赛了。出什么事儿了吗？我老师去世了，我在飞机上，专心比赛。先关机，回国见。你叫什么名字呀？
林阳。林逸阳，哼，这名字好听啊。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champion of this year's Women 9-Ball Open, Ying Guo from China. 下飞机我来接你去睡一次会，有什么能帮忙的，尽管说。帮我照顾他。老师走之前的遗愿，就是让他的关门弟子林逸阳接任东新城的负责人，所以东新城的新负责人是林逸阳。妈，我能不能晚点回去啊？去吧。谢谢妈。怕被人看见。我妈已经知道了，我哥跟我妈说，是他撮合的我们俩。你是不是也该有个自己的家？我的话，只要是你就好。我是已经认定他了。许个愿，想要什么，我满足你。想要继续顺利。我外婆说，周末想请你来我家吃饭。放心吧，今天我会保护好你。什么都可以，只要你父母不靠。我们聊点室内运动会比赛，我想听听你们的想法，报名想法。你用行动和成绩征服了给你投票的所有人，大家都希望新任队长林逸阳能带领中国跆拳队走向新的时代。中国队在亚运会历来都是奖牌第一、金牌第一。大家商量了一下，这次比赛太辛苦了，一块儿出去。你不是说你不会弹吉他吗？他是不会。这是跟我紧急训练了70天的成果。英国，我喜欢你，我爱你，你想嫁给我吗？我退役真不是为了回来管东新城，你待了这么多年，大家这么服你，这时候为什么？当初本来就是临危受命，现在该我休息了。My wife, gorgeous, huh? 生活有时失意，有时赢。希望爱情没有暴雪。只有情，没有非去不可的地方，没有真心想要的东西，更没有非要在一起的人。直到在暴雪时分遇见你。